元宵节，汉朝的时候，有一个人叫东方朔，是汉武帝的宠臣。汉武帝觉得东方朔很聪明，也很善良，所以很喜欢他。有一年春节，雪下得很大，宫廷里的花园是一片白色，非常宁静漂亮。东方朔想到花园散散步，看看雪景。他刚进花园，就发现有一个宫女在井旁哭。东方朔立即去安慰她。这个姑娘叫元宵，她的家乡在很远的地方。进宫以后，她一直不能和家人见面，非常想念他们。尤其是过节的时候，她就更伤心。这一天，她觉得实在太难过，心想这样的生活还不如死，所以想跳井自杀。东方朔觉得元宵很可怜，就对他说：姑娘，你别这么绝望，我一定会想办法让你和家人团聚。东方朔先去找元宵的家人，跟他们讲元宵的痛苦，告诉他们他准备怎么帮助他。几天后，东方朔在长安的街上摆了一个占卦摊，假装自己会算命。很多人去占卦，可是很奇怪，每个人得到的都是正月十六火焚身的签，大家都觉得很可怕，急忙问东方朔怎样避难。